美国第一夫人米歇尔·奥巴马大力呼吁在学校教育中发挥艺术的作用。米歇尔·奥巴马星期二在白宫主持了名为《才艺能改变学校现状》表演会。艺术改变现状是一个帮助扭转业绩低下的学校，通过艺术教育提高学生成绩的计划。很清楚，改变现状艺术实验计划已经取得了了不起的成功，因此我今天高兴地宣布，我们将把这项计划规模扩大4倍。这样一来，今年秋季我们将在11个州增加一共35所学校，10000多学生终于可以接受艺术教育了。这次才艺表演包括音乐、演唱、舞蹈。好莱坞女演员萨拉·帕克、杰西卡和阿尔·伍达德也出席了活动。帕克和俄勒冈一所小学的同学共同表演了一个音乐节目。演出活动的高潮是奥巴马总统的突然出现。我希望类似这样的活动将有助于向全国各地校区、学生父母、州长以及领导人传达这样一个信息：大家必须支持艺术，这是一个当务之急。几位同全国各地业绩低下学校进行合作的知名演艺人员都参与了这个项目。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报道。